例本土、74例的一个境外移入。高雄公庙旅游团传播链在扩大，九号新增的3例本土确诊，包括来自高雄的1例，是自助餐员工案20939的国小妹妹，另外2例来自台南的药事人员，是和旅行团传播链富康巴士个案，在同一间医院，但还没有发现时间或足迹重叠。目前公庙旅游团传播链已经累积20人染疫。至于境外移入个案当中，案21061的印度籍男性检疫期满后才检阴性，但曾住过的防疫旅馆出现确诊个案，被框列后又验出阳性。我们在3月4号有公布这个某商旅有这个群聚的感染，那因为他是这个同楼层的房客，请他回来采检，那 PCR 是阳性。台北市也公布证明确诊个案足迹，曾连续4天出现在台北市仁爱路的印度餐厅。另外，疫苗打气不佳，指挥中心也宣布，从10号开始，65岁以上长者接种疫苗都有500元卫教品的奖励。现在在加码，55岁具有原住民身份的民众也可以领。而疫情逐渐好转，台大公卫教授陈秀熙建议，松绑边境可以分3阶段进行，依照各国的群体免疫来区分等级。第一阶段像是欧美等高免疫国家，5到6月先开放，接着7、8月第二阶段再开放南美洲，9到10月开放南非等国家。只要施打过2剂、3剂疫苗或感染后康复的旅客，就不需要居家隔离。疫苗的第3剂的一个接种率，还有国际的一个疫情的趋势，落地的一个采检的阳性率，这些都是可以当我们参考。疫情冲击经济发展大不易，观光业也期盼早日走出寒冬，恢复往日春暖花开的荣景。华视新闻方一婷、江玉文特别报道。我是陈雅玲，想要跟我一起从零掌握天下事吗？赶紧按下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的订阅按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跟我一起探讨公共议题，给您最专业的华视新闻。